习和测评。宝贝儿们，在今天的这一讲里边啊，我们会回顾前12讲学到的知识。那么我们怎么回顾呢？首先我们会通过回忆一下课堂上的关键词，之后呢，再来通过一道典型例题，最后总结一下当堂课我们所学到的这一些最重要的知识。那么孩子们，现在呢，就和我一块来检验一下这一个学期你究竟学的怎么样吧。第一讲，速算与巧算，在这一讲里边，我们课堂的关键字呀是什么呢？一块来看一下吧。孩子们，我们第一讲里边啊说到的速算和巧算呢，主要是关于加减法的一些计算，对吧？那么在这里边的速算和巧算，他们最关键的一点呢，就是要让咱们啊的计算变得简单。那在做加减法的时候，怎么样让计算变得简单呢？最主要的就是凑出整十、整百或者整千的数，对吧？那么这一些数在做加减法的时候就会很简单了。同时，如果咱们凑出来的数字够小、很小的话，它的计算是不是也很简单呢？对不对？好了，宝贝们，现在呢就和我一块回顾一下典型的例题吧。首先来看一下第一题。这一题呢，我们首先看到的是2011加上1减2减3加4，对不对？后面呢就是连续自然数串的加减问题，对吧？那像这样的问题凑整肯定是不好做了，那应该怎么办啊？这个时候我们就应该想一想分组使得它变小的计算方法，是吧？那么我们来看这里边呢，2011啊比较突兀，咱们先不着急管它。那我们来看剩下的呢，剩下的这一些数字呀，一减二减三加四加五减六减七加八，那么这一些数字呢，它们啊的符号是不是有一个规律的？都是加减减加，加减减加。那这个题是我们可以四个数字分成一组，一减二减三不够，可是一如果先加上四，等于五再减二减三，它的答案就是零了。这个时候是不是就比较小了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一个的巧算方法呢，咱们是通过分组使得它变小。那每一组是不是都正好是零？五减七减六加八是不是也是零啊，对不对？那么一到八十一共是80个数，四个数分成一组，一共是20组，每一组的答案都是零。那这道题答案你可不可以口答出来？等于2011了吧，是不是？好了，宝贝们，这道题非常简单，咱们只需要分组把它变小就可以了。题目做完了，这是咱们变小的凑这个巧算方法。那么另外一种呢，咱们是希望它变整，就比如第二道题，234加上423加上342。那这一道题啊出现的时候，我们观察到这三个数的数字组成非常的有特点，都是234的组成。那此时的话，我就会想了，那这个时候怎么计算呢？凑整不好办，变小也不太可能，那怎么办？我们啊要把它变得都是好算的数，是不是就行了？一个数，这个三位数，咱们把它按照数位拆开来，拆成三个数字，你看拆成什么呀？200加30加4，这样的话230还有4，这一些数在计算的时候是不是就很简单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道题呢，我们可以把数位拆分，我们把234拆成200加30加4，423拆成400加20加3，最后342呢，一样的道理，拆成300加40加2。这个时候咱们先算几百几百，200加400加300，900，对不对？再算几十几十，30加20加40，90，最后呢，4加3加2等于9，这道题口算都可以出得来，等于999。电脑前的宝贝们，你做对了吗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计算过程，把它拆开。之后呢，整百的放在一块算，整十的放一块算，最后一位数放一块算，答案就呼之欲出，啪，已经出来了，999。好了，那么这一些呢，就是咱们在啊这一回的计算里面说到的一些典型的例题。我们来回顾一下咱们在这一讲里面主要学到的一些知识点。好了，那么在这一讲里面呢，咱们学到的知识点首先有凑整，这个是老生常谈，只要但凡说到了这个巧算，就会说到凑整，对不对？那么除了凑整呢，我们还说到了什么？分组，最主要是不是按符号分呐？另外就是拆分数位，按照数位进行拆分，然后把它变成好算的数吧，对不对？其实啊，在速算和巧算里边，
最关键的点就是希望电脑前的宝贝们，你们把这里边计算的数呢变得好算就可以了。不管你用什么样的方法，对你来说好用的就是好方法了，是不是？要把它变得好算的数的话，最主要的就是把它变成整十、整百、整千的数，或者是把它变成特别小的数就可以了。那么这道题呢，哎，我们就先说到这里。第一讲的知识我们也先回顾到这里，接下来一块来看一下咱们第二讲吧。